情不过是一种普通的玩意，一点也不稀奇。男人不过是一件消遣的东西，有什么了不起？什么叫情？什么叫义？爱不是大家自己骗自己？什么叫痴？什么叫迷？简直是男的女的在作戏。是男人我都喜欢，不管重复和高低。是男人我都抛弃，不怕你再有魔力。在乎